各位征友大家好，欢迎进入中征袁雪梅线上古筝学院，我和大家一起来学习古筝。那么今天呢，我们先进行第一节课的讲解。那么这样一个优美的乐器，我们在学习它之前是否要了解它的前世今生呢？好，我们今天一起来学习古筝的几个发展阶段。好，首先我们知道古筝是弹拨乐器，也是我们的汉民族乐器，也是我们中华民族土生土长的乐器。那么这个乐器呢，音色非常优美，音域又很宽广，而且音色很好听，深受大家的喜爱。那么从它起源一直到今天，这个发展一共经历了几个阶段呢？我们今天来细数一下它的发展史。好，首先古筝的起源，古筝距今已经有2500多年的历史，所以它最早呢是在战国时期就已经出现了这个古筝的雏形。那么有史料记载，在这个李斯公元前237年，李斯在他上书秦始皇的时候就曾描述这个筝歌的场面。这个场面是这样写的：夫击瓮叩否，弹筝薄壁而歌乎，快耳目者，筝琴之声也。那么也就是说，从这首诗里就可以看出来，其实当时古筝已经在流传在民间，已经非常盛行了啊！走在大街上，到处都可以听到弹筝的声音。所以，那么最早呢，我们就把这个第一个阶段古筝的起源定为春秋战国时期。那么我们知道，古筝的另外一个名字叫做琴筝。那么这个琴呢，秦朝的琴，但是它的起源并不是秦朝，这一点一定要跟大家明确，而是春秋战国时期，春秋战国时期的秦国，所以并不是秦朝，这样差了好几百年啊。所以这个大家一定在记起源的时候不要混淆这两个概念，不是秦国，不是秦朝，而是秦国，春秋战国时期啊。好，这一点非常重要。那么另外呢，刚起源的时候，这个古筝的琴弦不像现在一样这么多，而是只有5根琴弦。但是你去查这个资料记载，已经很难找到当时的这种形象，因为没有被完整的保存下来啊。我们只看到一些这个书面的记载是有5根琴弦。当时这个古筝琴弦的材质呢，也不像现在这样尼龙啊、钢丝，它是一种动物的筋，叫鲲鸡，鲲鸡的筋做成的啊。所以大家也可以想象一下它的音色啊，肯定是没有那么明亮的。那么这个因为在我们的流传的过程当中，就是没有完整保存，所以这个大家只能先把它记下来啊，就是5根琴弦，然后材料呢就是鲲鸡的筋啊。好，这是我们的第一个阶段需要注意的几个点啊，也就是它的起源。那么在这个起源时期，有几点还是需要跟大家强调，就是有一首我们的古筝名曲叫做《高山流水》。那么《高山流水》呢，一般认为是古筝里的这个最经典的代表曲目。但是《高山流水》应该是古琴版本的那个是最也就是最原始的啊。我们古筝呢，现在大家听到的这样的。
我们听到的这个版本呢，它其实是后来在流传的过程当中进行了一些改编，就包括这个左手的上下滑音呢也有一点点模仿这个古琴的音色，但是依然不影响它在我们古筝乐曲当中的地位啊，这是我们的代表曲目。好，这是提到的这个高山流水。好，那么这就是算是我们的第一个时期起源。接下来第二个重要的时期是古筝的鼎盛期，那么这个鼎盛期呢是发展到了唐朝，达到了一个非常辉煌的时期。那么我们都知道这个历史上呢唐朝是这个疆域最宽广，然后综合国力最强盛，经济最繁荣这样的一个时期，所以在这个经济政治都很发达的同时，这个文化自然就很繁荣，所以在这个唐朝当时有很多这个遣唐使，就和其他国家的这个交流当中呢，我们的这个筝文化呢又发展到了一个新的层面。那么体现在哪些方面呢？首先古筝从原来的五根琴弦然后发展成了十二弦十三弦，这个时期呢就十二弦筝和十三弦筝并存。然后另外古筝有很高的这个宫廷的地位，也就是他在宫廷里演奏啊，有专门从事这个古筝制作的这种场所，也有专门从事古筝演奏的乐师啊，然后这个就是包括当时宫廷里的这种任何庆祝形式都少不了古筝，所以在当时看来他就很高的一个政治地位。那么由于这个唐朝的当时在世界上的霸主地位其他的很多邻国都派遣唐使来学习我们的古筝文化，所以在这个时期呢我们的古筝就传到了其他的像日本、朝鲜、韩国等等，这些就是这些邻近的东南亚的一些国家。那么而且在他们国家发展然后又结合当地的一些民族特色，然后一直到发展到今天，我们都能看到就是这个像日本的扣头朝鲜这种伽椰琴呀等等，都是我们唐朝的古筝传过去的啊，所以这一点呢大家也有个了解。而且在日本的这个博物馆里还能看到我们当时这个唐筝的完整的一个唐筝的形象，就保存在这个日本的博物馆里啊。但是其实说到这一点呢还是挺可惜的，因为我们国内已经找不到这个完整的唐筝的这种保存特别完整的这个唐筝的形象了，但是这一点日本做的比较好啊，他们是完整的保留了下来啊。那么在这个时期就除了这个琴弦就十二弦发展到十二弦十三弦，那么它的材质呢也发生了变化，原来是这种动物的筋对吧，那么到了唐朝之后就发展成了丝弦来做的琴弦。那么丝弦呢它的这种音色那么我们现在的这种琴弦它是尼龙包裹钢丝，所以里面有这种钢丝的这种透亮的音色，然后外面呢尼龙又很柔和，所以这样裹在一起它的声音是比较适中的。但是当时的那种丝弦音色是非常圆润柔和的也就是丝弦的特点大家了解一下，韵味非常非常悠长，它适合庄重古朴的这样的一些乐曲好，这是那个第二个发展的时期鼎盛期。那么我们每一个时期呢，因为这个古筝的发展就是我们纵观它的整个这个历史，我们一共分了五个大的时期，每一个时期呢大家先记住这种重点的事件，就比如这个鼎盛期就是唐朝，比如发展到十二弦十三弦，然后材质是丝弦，然后传到了邻近的几个国家等等这些。那么关于其他的很多演奏形式上就比如小的细节要展开来说的话，大家在可以去网上查找一些相应的资料比如当时这个演奏状态，你看我们现在是古筝放到琴架上，然后我们坐到凳子上去弹对吧，那么但是当时是
席地而坐，古筝是放在腿上这样演奏的。那么大家现在也经常看到有一些演出形式是我们用那个小琴架这么高，然后架到这个琴头 这边，然后人呢也是坐到地上这样来演奏的。其实这种形式呢并不是我们现在新创的啊，早在唐朝就已经有这种演奏方式了啊。好，所以大家也作为一个了解。那么其实还有一种说法，就是刚开始古筝的这个起源的时候呢，古筝并不是作为一种乐器，而是作为一种兵器，就是拿起来，然后因为它比较重嘛，然后可以去到战场上啊，就是当做兵器来使用。但后来随着这个时代的发展，因为兵器它越重越携带不方便，然后慢慢的就装上琴弦之后，它就变成了一种乐器。当然这也是其中的一种说法，还有另外的其他很多种说法。就比如这个还有一种说法是，古筝是由瑟来分开的，一个瑟分成了古筝和古琴两种乐器。那么这两种乐器呢，其实它不是产生在一个年代，所以这也是其中的一种传说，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只是作为这个古筝起源的一种传说。那么真正的我们的古筝就为什么叫筝，它其实是根据它的发声效果，因为它弹起来铮铮作响，所以我们把它叫做古筝啊。然后又因为距今天比较久远，所以前面加了一个古字，这样就是古筝名字的由来啊。另外其他的几种这个说法呢都是很有意思的，大家也可以了解一下。然后我还听说过一个这个传说，就是有一个老人，他有一件宝贝，然后在他去世之前呢要分给他的两个儿子，但是这两个儿子呢就为了争这一件乐器大打出手，然后最后呢一分为二。这个其实也和我们的瑟分成了古筝和古琴这个说法是相像的啊，但是其实呢都是一些民间的传说，但真正的这个起源大家一定记住，不是和古琴同一个时代，肯定古琴的历史更久远一些，而且他们的这种弹奏方式啊都完全不一样，所以这是两个独立的乐器啊。好，那么我们刚才说到了这个第二个发展阶段，就是它的鼎盛期。好，后面我们再往后走就进入了一个衰退期，也就是古筝发展的第三个时期，衰退期。那么这个衰退期呢是在清朝末期啊。我们都知道这个清朝末期呢当时时局动荡不安，那么政治都不稳定了，所以这个文化相应的它就会跟着被压制下来。所以在这个时期呢就是没有人，没有宫廷，至少宫廷里没有人再去有闲心再去演奏乐器了啊，因为国将不保。那么到那个时候还有精力去这个吟诗作乐吗？已经没有了啊。所以文化这方面它永远是跟什么是同时起落的呢，是和政治经济啊，就永远离不开政治经济的这种变化啊。如果你的政治很强大，经济很强盛，那么文化肯定会非常繁荣，那么相反的话你的文化就会很落后。所以到了清朝末期呢，古筝就重新流落到了民间。那么流落到民间之后，我们知道这个中国地大物博，南北方的这个气候差异非常大啊。你看像这个现在这个季节啊，这个北方还是稍微寒冷一点的，但是南方已经热得不行了啊，就是尤其是冬天差别更明显。你看像冬天北京的温度可能就在零下十几度，但是广东呢一般是零上十几度，所以像这种差异就导致了人们的生活习惯啊，包括一些性格特点，包括一些饮食习惯，包括语言等等，这些都完全不一样，所以就产生了南北文化的这种差异，对不对啊？我们这个北方人南方人大家也能看出来这个性格是不是不一样。那么性格不一样，这个说话习惯就是方言肯定也都不一样，那么由此产生的各种文化包括戏曲啊等等，是不是都有很大的差别呢？
那么我们的古筝也是一样的啊，在这个时期，南方和北方的这个古筝的弹法几乎是截然相反的啊，所以在这个时期呢，我们就形成了平时大家常说的这个五大筝派，这个也就有流派之说了。那么这个五大筝派呢，大家先要记清楚是哪五大筝派，它这个有点像就是武侠小说里有哪个派别哪个派别。那么大的筝派呢，其实有九个，茫茫九派流中国，所以一共有九个筝派。当然这九个筝派呢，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做一个了解，因为五大筝派是大家必须记住的。那么除了这五大筝派之外，还有四个筝派也是当时比较流传范围比较广的啊。这九大筝派我先数一遍，希望大家能够记下来。好，首先是北方的山东筝派、河南筝派，都是以地域来命名的啊。北方山东筝派、河南筝派。南方的呢是潮州筝派、客家筝派，这两个基本上都在广东地区啊，广东福建啊。潮州就是广东的土生土长的音乐，客家呢是最早从北方迁到南方去的这样的一批人，叫做客家人啊。在客家人当中流传的这种音乐，我们把它叫做客家音乐啊。这个音乐产生的这种筝曲，我们就是叫做客家筝曲，但它基本上是在广东啊，像梅州啊等等这些地方，或者是福建呀等等，这个这一带流传的比较多啊。当然其他地方分散开的也有啊。那回头我们会重点讲五大筝派以及每个筝派的乐曲啊，我们后面会更新，就是在我们的第三个板块，就除了这个今天讲的这种基本常识啊，包括基本功啊、快速技法啊等等这些之外，还有一个考级曲系列。考级曲呢，就是从一级一直到我们的中央乐学院的最高级演奏级啊。然后这些乐曲考级曲之内一级到九级的曲子全部都有，然后再包括后面五大筝派，我有一个专门的板块去讲这个五大筝派每一个流派的代表曲目啊，包括它的形成的原因啊，代表人物代表曲目，以及这个它的演奏特点啊，以及这个乐曲啊，都会重点来讲。所以在这儿呢，大家先了解一个有哪五大筝派。我们刚才说了两个啊，北方的就是山东河南，南方的潮州客家，这样四个筝派了。第五个筝派就是浙江筝派，浙江地区啊，它地处江南啊，但是这个呢江南地区的这个浙江筝派，因为在发息音准特点上呢不是特别的例外，也就是它正常的发息居多，所以平时我们划分流派的时候就基本上不把这个浙江筝派单独拿出来去讲它的风格特点和处理啊，而是把这个筝派换成第六个筝派，一会儿我们说第六个筝派是什么。好，那么这五大筝派大家先记住，山东筝派、河南筝派、潮州筝派、客家筝派以及浙江筝派。好，那么刚才说到第六个筝派是什么呢，是陕西筝派。好，那么这个陕西筝派其实是在我们古筝的发展过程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筝派，因为起源就是在陕西。那么我们刚才说到古筝的起源是在春秋战国时期的秦国，对吗？那么这个秦国，秦就是今天陕西的地盘，所以它的起源是在陕西起的。那么一直发展到今天呢，其实这个陕西的音乐素材非常非常丰富，而且有明显的演奏风格特点啊，一听就是陕西筝曲啊，特别有代表性。好，而且这个陕西筝曲呢现在的创作筝曲曲目还是挺多的啊，像我们平时弹的山丹丹开花红艳艳然后绣金匾秦桑曲、江女泪，然后包括后面云商素啊、绰啊、秦土情啊等等，这些都是陕西风格的乐曲。但是平时我们所说的五大筝派有陕西筝派吗？没有，是山东、河南、潮州、客家和浙江
我已经重复了好几次，希望大家能够记住啊。那么没有陕西正派，为什么呢？为什么你不把这个陕西放到五大正派里，而是把浙江放到五大正派里，但是讲这个演奏特点的时候又不去讲浙江，而是讲陕西正派呢？因为这个几大正派它的确立是和几个因素有关。哪几个因素呢？首先有这个地域基础，也就是山东正派是流传在山东地区，河南正派是河南地区。那么陕西正派有没有这个基础呢？有，它是整个陕西地区都是流传这些正曲。好，第一个条件具备。那么我们看看第二个条件。第二个条件呢，就是有明显的演奏风格。你看山东正派它的发息是怎么处理的，它有明显的自己的定位，然后潮州正派有自己的定位，而且这个音高完全不一样。那陕西呢也有自己明显的风格，我们一听就是陕西的，所以它也具备这个特点。那我们再来看第三个特点，得有代表人物，明显的代表人物，而且最好这个代表人物呢还是比较有实力的啊，比较有影响力的这样的一些演奏家去推广。那么陕西正派呢其实它也具备这个特点啊，但是等于这个我们目前的这些代表人物呢都是近现代的这些演奏家。你看从这个提出陕西归秦，这个秦筝归秦这个口号以后，整个这个陕西地区的这些演奏家们其实都在极力的推广这个陕西筝曲啊，像周元嘉老师啊、曲云老师等等，他们都创作了很多我们现在所熟知的这些古筝曲。那他为什么，他缺少了哪一个呢？为什么没有放到五大正派里？还有一个特点，就是有大量的传统曲目，陕西正派就缺少了这一点。我们想一想，我们刚才列举的这些曲子，什么绣金匾啦、山丹丹啦，是不是都是近几十年才开始创作的这些曲目呢？它没有地地道道老祖宗流传下来的这种传统筝曲，所以它就缺少了这一点。我们只能把这个放在就是后面第六大正派、第七大正派，所以只能把它往后排，也就它缺少了这一部分。那么其他的筝曲，像山东筝曲，有很多都是祖辈留下来的，就你不了解他的这个创作年代，是可能一辈一辈口传心授流传到今天的啊，所以这都是地道的这个传统筝曲，但陕西就缺少了这一点，所以我们把陕西放在了第六大正派。那么在这里强调这一点呢，其实也希望大家能够掌握每个正派的特点，然后多去演奏这些正派的代表曲目，然后去传给我们的下一代，那么一代一代流传下去，它就不至于到最后像这个陕西筝曲一样，已经传统筝曲都失传了，已经完全找不到了啊。所以这些历史呢是我们必须要掌握的，因为你只有了解了它的历史，你才知道如何去继承，如何去发展，对吧啊。所以这个第六大正派陕西正派很重要，我们后面会展开去讲，好吧啊，去展开去讲这个陕西筝曲。好，那么我们接着往下说，这是第六个正派了。然后第七个正派是福建正派，也是福建地区啊，就是具有特色的这种南方的小调的曲子也很多啊，福建正派。好，还有蒙古正派以及朝鲜正派，这样九个大的正派。那么后面的这几个也是因为要么就是缺少大量的传统曲目，要么就是缺少这个明显的演奏风格，然后再或者是缺少这个很有影响力的这个推广人物啊，总之它的流传范围没有那么广啊，所以我们目前所熟知的这个五大正派大家就一定记下来。那么在这儿需要提出来的有一点很重要，就是我们的经典名曲《渔舟唱晚》。那么《渔舟唱晚》，大家想一想，它是哪个派别的代表曲目呢？大家可以想一想，它的这个演奏整体上的演奏风格是偏北方，还是偏江南，还是南方？那么你觉得《渔舟唱晚》
是哪个正派的代表曲目呢？因为这首乐曲呢，其实是我们应该说是古筝里最有名的曲子，学古筝必弹的曲目，对不对？每个演奏古筝的可能都会弹奏《渔舟唱晚》，但是你得知道它的这个派别啊，它的历史啊。那么在这儿呢，我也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渔舟唱晚》的这个发展史啊。以后再说到《渔舟唱晚》，可不能不知道它是哪个派别的啊。好。《渔舟唱晚》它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讲是北派的一首代表曲目。那么北派我们前面已经说过了，北派包含哪两个正派呢？山东正派和河南正派。那么为什么说它是北派而不具体到山东河南？因为在流传的过程当中，既有河南的老前辈，也有山东的这个老前辈共同去创作完成，一直流传到今天的。那么最早的时候呢，是河南正派的老师魏子游。这个老师的名字大家可以参照，可以参照我们这本书啊，就是我们的初级教材。教材上面大家翻到最后，这个最后这几页有咱们五大风格流派的特点，每一个正派都有详细的介绍，大家可以细细读一下这些文字。比如第一个就是河南正派，那么河南正派呢，后面有源流，然后有这个技法特点，然后还有河南正派的传人。在这个河南正派传人里头，最早将河南介绍出去的就是这个遂平的魏子游，就这个这位老师，请大家记住他的名字，他是我们渔舟唱晚的首创人。好，后面有啊，有小开首，这个关雎天下大同，渔舟唱晚等十余首都是魏子游老师的作品。也就是我们渔舟唱晚呢，最早就是这个魏子游老师创作，后来魏子游老师传给了他的弟子。他的弟子是谁呢？金卓南。金卓南老师，这个金卓南老师大家也可以在书上找到。请大家翻到就是第二个正派山东正派的这个代表人物140页，第三个小特点，这儿山东正派的传人里就有，你看聊城地区的传人金玉婷、金光竹、金卓南，第三个名字金卓南，这位老师他是魏子游老师的学生啊，也就魏子游老师创作的那个曲子呢，就传给了金卓南老师。那有同学就问了，哎，金卓南老师不是山东正派的吗？魏子游不是河南正派的吗？那么因为当时河南和山东这两个正派，它的地域还是比较相近的。我们看这个山东正派，它流传的地区像这个菏泽地区、聊城地区，就包括菏泽地区，它从地理位置上来看，它就是跟这个河南挨着的，所以河南很多地方它其实特别像，就是跟山东是接界的。那么也就是说，当时这个金卓南老师专程去拜访的魏子游老师，去跟他学筝啊，那么这样也就不难理解，因为本身这个地域来讲还是比较近的，所以大家就把这个一定把这两位前辈的名字记下来啊，魏子游，然后金卓南。那么当时他们创作的这个《渔舟唱晚》呢，还是我们现在《渔舟唱晚》里这个曲子里的慢板部分。后来，金卓南老师又把这首经典乐曲呢传给了他的弟子，是谁呢？是娄树华老师。娄树华，我们一般看这个渔舟唱晚的曲作者一般都是写的娄树华，对不对？这个作曲，好，大家看渔舟唱晚就115页，渔舟唱晚这儿就写的是娄树华改编。我们肯定对娄树华老师的名字比较熟悉，因为你肯定多多少少都有印象，都是写的娄树华老师改编的这个渔舟唱晚。所以其实在他之前已经有两位前辈创作了这个曲子，那么娄树华老师又在原来的基础上进行了改编啊，他运用了山东的一些民间的小调啊乐曲
把它发展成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渔舟唱晚的快板部分，所以这样就组成了完整的一首渔舟唱晚啊。那么这个你看，魏子游老师是河南的，然后金卓南老师是山东的，娄树华老师也是山东的，嗯，也就是说都是北方的，所以我们把这首乐曲呢，它肯定定位就是北派的一首代表曲目。但是大家听到的这个渔舟唱晚为什么会有这种江南的特点呢？是不是啊？大家感受一下这个渔舟唱晚的这种音色。包括后面这个，好，那么是不是大家会觉得，哎，我一听渔舟唱晚就觉得特别清新流畅，特别优美，是不是？很多同学就猜这个渔舟唱晚把它定位成了这个南派的乐曲啊。那么在这里有一句需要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这个娄树华老师啊，他是一位博学多才的人物，他呢其实是在他的生涯当中，他拜访了很多位老师，他走遍全国遍访名师，所以在他创作这个渔舟唱晚的同时呢，他专门到江南啊，就是到南方啊，这个江南水乡，嗯，去感受这个祖国的大好河山，然后去拜访南方的很多位老师，所以在他们身上吸取了很多这个演奏特点，然后融会贯通，集于一身，然后最后创作成这样的一首渔舟唱晚。所以大家会感觉到，它不像北方的乐曲那么硬朗，它全是这种，像这个流水一样的，是吧？啊，非常清新。啊，这就是渔舟唱晚为什么大家会误以为南方争取的这个最主要的原因啊，归功于娄树华老师啊，所以他才能够成为我们最经典的代表曲目。好，这就是我们提到这个渔舟唱晚，所以在这个时期的代表，大家就记住，我们就写这首渔舟唱晚。那么还有一点啊，需要在这个过程当中需要和其他的阶段分开。那么这个阶段呢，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传统筝曲和创作筝曲这样的一个界限，也就我们这个时期产生的所有的曲子都叫做传统筝曲。一会儿到哪个时代叫创作筝曲呢？我们讲到下一个阶段再说，大家就把这个阶段这些乐曲记住，传统筝曲。传统筝曲是不是都分哪个派别啊？就我们刚才讲到的这个，是北派还是南派呀？啊，是，如果是南派的话，是潮州还是客家呀？啊，或者是它是什么音乐风格啊？是陕西风格的曲子吗？它都会有这样的地域风格特点啊。这是这个我们提到的这首渔舟唱晚以及这个时期。那么这个时期除了这些，还有其他的发展吗？只是衰退吗？全部都是流落到民间，没有任何形式的发展吗？不是的。因为在这么漫长的过程当中，其实到了这个清朝末期，咱们的古筝就从唐朝时期的十二弦、十三弦发展到了十六根琴弦，发展到十六弦，而且材质也发生了变化，就变成了钢丝琴弦啊，也就是钢弦或者铜弦。那么我们现在也有这个钢丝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钢丝筝就是外面没有这层尼龙包裹的纯钢丝筝啊。有一首乐曲大家肯定比较熟悉，就是袁莎老师演奏的这个出水莲啊，还登上了月球，对吧？这首非常经典的出水莲就是用钢丝筝来演奏的啊。那么钢丝筝大家注意它的音色，就是钢弦嘛，它纯粹的这种钢弦
非常清越透亮，而且余音非常非常长，它就很适合弹这种缠绵的慢板的这样的一些传统筝曲。所以这个时期的作品，大家可以在网上查找一些资料，你会发现那些老一辈的演奏家他们都是用这种钢丝筝来演奏的啊。好，这是我们这个时期啊，就第三个时期衰退期讲了很多啊，希望大家回头能够整理一下，就是我们每一个时期的这种大的事件啊，包括这种代表曲目，你一定要记下来。这个时期就是谁呢？渔舟唱晚。嗯，好。然后接下去进入了第四个时期，这个第四个时期呢，我们可以说是古筝的第二次复兴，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呢？1949年，然后到1979，这短短的30年有了飞速的发展。它的这个发展体现在哪些方面呢？第一是古筝发展到了21根琴弦，你看就是我们现在的这种正常形制的古筝21弦筝，然后包括这个S 型乐山啊，然后包括这个琴的这个长度啊，都是在这个时期定制下来的啊。而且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其他的一些发展，比如古筝教育的一些推广和普及啊，再比如演奏技巧的提高啊，都为之后的发展奠定了一个基础。那么咱们先说古筝的这个普及，怎么普及开的呢？是新中国成立以后，国家意识到这种我们民族文化的发展啊，其实离不开这些老艺人们，所以把这些老艺术家全都请到了专业院校。那么这些专业院校当然刚开始还是一些音乐学院的前身。那么在这里呢，我也是给大家整理了一些资料，我念一下，大家先听一遍。那么最好这些你能够了解，当然也不用大家非得背下来，或者把这个每一个时期具体的年代都记下来，但是你一定要了解，就是我们这些老艺术家他们真的为我们古筝的发展做出了突出的贡献。好，我给大家念一下啊，就是大概是1950年的时候，曹正老师到东北音专设立了古筝专业。这个东北音专呢，就是今天沈阳音乐学院的前身啊，也就是说50年已经开始进入沈阳音乐学院教授古筝。好，52年的时候，郭英老师在上海、南京分别教授古筝。就是上海音乐学院、南京艺术学院，就分别他们的这个前身，然后去就是在这些学校里去专门从事这个古筝的教学工作。好，53年是曹东甫老师专门到北京录音啊，录这个古筝的一些曲子。然后54年呢，又到了河南音专。好，然后1955年是张维钊老师，1956年是曹东甫老师，这两位老师到中央音乐学院去任教，教授古筝专业。好，然后1956年还有苏文贤老师到沈阳音乐学院去教授古筝。然后1958年，金卓南老师，我们刚才提过了，金卓南老师到南京艺术学院，然后后来又到了山东艺术学院去教授古筝。59年是罗九香老师到天津音乐学院去教授古筝。1960年是曹东甫老师到四川音乐学院。1964年是曹正老师到中国音乐学院，等等等等，后面还有很多。那么你看，就这短短的十几年的时间，就把大批流传在民间的这些老艺术家请到了专业院校。那么请到专业院校之后，那么我们都知道，这种专业院校是专门培养这种艺术人才的高校，所以就在那个时期培养了一大批优秀的演奏家。那么这些演奏家后来毕业之后就流向社会，为古筝的这个普及工作做出了突出的贡献啊！所以这是一个特别大的一个事件，也就是说请艺术家到专业院校，那么真的我们现在想想就都是为国家的这个决策鼓掌，真的太棒了。如果没有那个时期把这些老艺术家请到专业院校，那么有可能我们现在的这种传统筝曲看到的更少。你想想，古筝流传了2000多年，
那么流传到今天，我们所熟知的这种真正的传统筝曲其实特别特别少，一共也就那么几十首，但是新作品不断的出现啊，这个老祖宗流传下来的越来越少，就是因为在这个这么漫长的历史的过程当中，嗯，可能就没有重视，所以它就一步一步就失传了，特别特别可惜啊。但幸好就是新中国成立之后，这些老艺术家们，为这个古筝的这种传承做出了突出的贡献。那么这种贡献呢，还有一个事件也请大家记一下，就是在大概是六几年的时候啊，在西安开了一个古筝的教材会议，很多老艺术家用了整整三年的时间才整理出来我们目前看到的这些曲谱。那么大家都知道，古时候去学古筝它是没有谱子的，不像我们现在这样这么方便，我去拿一个谱子已经给你打好了，没有，全部是面对面的这种口传心授，就是我弹一句你弹一句，没有谱子啊，你要去听我弹的是什么，然后去加上自己的理解去模仿，也就这是古时候的这种教授方式，所以才会有很多很多作品没有流传下来。那么当时六几年开这个教材会议的时候，大概是六五年左右啊，就在西安开这个教材会议，这些老艺术家真的是把自己毕生的所学全都整理到这个谱面上啊。那么后来才有了我们现在看到的这种各个教材的考级曲，就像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中央音乐学院的考级教材、中国音乐学院的考级教材，然后以及这个上海筝会的考级教材，还有中国音协的、民管的等等各种考级，都是那个时期整理出来的这些曲谱然后编定成的教材啊。所以我们现在才能这么方便，才能够有一个版本的这种乐谱之后，就是很多人都可以去弹奏，就是大众才能够接受啊。所以这个时期真的是要感谢我们的老一辈的艺术家。好，那么在这个时期呢，他除了这些这个大的发展之外，还有一个就是技术上的飞速发展。那么这个技术上的飞速发展呢，体现在哪些方面呢？比如这种创新，这个创新呢其实是受西方文化的影响啊。我们都知道因为清朝那个时候是闭关锁国的，是不跟这个国际接轨的，所以很多西方的国家的一些音乐文化我们是不了解的，但新中国成立之后，尤其是改革开放以来，才开始吸收国外的这样的一些音乐形式，就包括钢琴。你看钢琴的演奏它是双手去弹奏的，就左手也可以去演奏这些旋律，但是我们古筝这种传统筝曲都是右手在琴码右侧弹奏，左手呢是负责滑柔按颤的，它是不会到琴码右侧来的。那么我们打开国门之后发现，哇，原来也可以这样演奏，那我们古筝是不是也可以这样尝试一下呢？所以就有了后来很多的这种作品都可以，你就会发现解放了左手，他可以到右边来弹奏啊。比如这个时期我们也记一首代表作品是谁呢？就是站台风啊，他运用了很多这种新颖的技巧。哪些技巧呢？比如这个，这个叫做扣摇，它是用手指捏住琴弦来模仿这个台风的声音，这个以前是没有的。然后包括这个，你看他已经开始运用了这种不协和音了，这个是就是在我们民族乐器里是非常少见的。你看我们古筝它就是五声音阶，是中国这个地道的传统的音乐，我们认为比较美的就是协和的音乐。就为什么大家觉得古筝很好听呢？因为它是五声音阶，每两个音的声响混在一起都是协和音程，所以你才会觉得这么美。是不是很多人都是因为这个古筝的，你看音阶刮出来都这么好听而喜欢它才学的古筝，是不是？
那么到这个时期呢，你看他已经开始运用这种不协和音程了，对吧？也就是这是一个大胆的创新，当然在当时也引起了很大的争议啊，不一定所有人都能够接受，但是在这个历史的发展过程当中，我们肯定从现在来看它已经不算特别新奇的这种技巧了。而且随着这个时代的进步，肯定有一些好的东西是被流传下来的，所以这个站台风就这样，我们现在已经觉得没有那么新奇了，是不是？但是在当时确实是掀起了一阵浪潮，就是这个可不可以用这种不协和音程啊，然后包括这种快速，你看像这个，啊，他一直用这种扫摇是吧，快速技巧，你看他全部运用这种就是声响效果，它其实是非常西方化的啊，也就借鉴了像当时的一些那种钢琴组曲啊，像什么黄河大合唱等等，跟是模仿的这样的一些音效特点，所以就颠覆了原来那种轻柔的慢速的这样的一些乐曲风格啊，完全变成这种很高亢有力的快速的这样的一些完全相反的音乐特点。那么也就是说在这个时期的这种发展呢，也就是完全和之前的那种乐曲形成了一个对比。那么我们把这些乐曲呢分开，怎么来分呢？我们刚才说到之前的那些像鱼如唱晚啊、高山流水啊，那些我们把它叫做传统筝曲，从1949年之后创作的这些作品我们就把它叫做创作筝曲或者现代筝曲，创作筝曲或现代筝曲。那么这些曲目呢很多很多，你看从咱们的考级曲就是从四级开始啊，比如像浏阳河、山丹丹、洞庭新歌、瑶族舞曲、春到拉萨、香山社鼓、丰收锣鼓、站台风、秦桑曲，还有像什么雪山春晓啊、林冲夜奔啊、草原英雄小姐妹啊、井冈山等等等等，这些曲子就是我们所熟知的这些乐曲，每个级别里的考级曲基本上都是在这个时代创作出来的。就你看这30年就创作出了这么多乐曲，但是流传2000多年的这种古曲反而很少，也就是说这种文化的发展，我们祖国越来越强盛的时候，它的这个音乐文化就发展得越来越好啊。所以这个时期呢 好像这种发展已经过速膨胀，还没有作曲家专门给咱们写曲子的时候，这些古筝演奏家就已经开始急于要改编一些新的作品了。所以我们刚才数的这些呢，基本上都是你看他的曲作者都是古筝演奏家自己写的啊，这也是这个时期的一个特点啊。那么因为古筝演奏家他不是专门学习作曲的，所以这些作品呢大部分都是一些民歌移植过来的，像浏阳河、山丹丹是不是都是根据民歌改编的呀啊。像这个后面的很多曲子井冈山、太阳红其实都是我们的民歌的素材改编过来的，这也就是我们这个时期非常鲜明的这种政治特点啊，政治色彩它反映当时的一些比如红歌啊，歌颂毛主席、歌颂共产党这样的一个主题啊，非常非常鲜明，这是这个时期的一个特点，大家就记这几方面啊，回头整理一下。好，这是我们说到的第四个时期了，就是这个第二次复兴。那么在这里还要强调一点，就是发展到21弦之后呢，我们的古筝的琴弦材质也有相应的变化，前面是钢弦对吧，那么到这儿就变成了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尼龙包裹钢丝。这种尼龙包裹钢丝它既把那种钢弦的这种韵味悠长的特点给保留了，又把丝弦那个柔和婉转的特点给结合在一起，所以就形成现在的这种音色。现在这种音色呢
余音是适中的，它既可以演奏传统筝曲，也可以演奏创作筝曲，所以它适合任何一种乐曲，也就是这是我们进步的地方啊。那么这个时期的进步呢，就体现在这些，比如琴弦发展到21弦，然后这个琴弦的材质发展成了钢丝包裹尼龙，然后这个有大批的艺术家请到了专业院校，然后有这个技术上的飞速发展啊，然后才为后面这个阶段，就是第五个时期，就我们今天总结的最后一个时期，是改革开放至今又上了一个新的台阶。那么这个新的台阶呢，啊，除了刚才说到的这些发展以外，在这个时期已经明显的大家感觉到它形成了一个体系。那么这个体系呢，你看，咱们从专业这方面来讲，这个体系呢是从附小开始，比如中央音乐学院，从这个小学4年级啊，8、9岁已经开始招生，就是培养这种专门的演奏人才，就从这个时期开始，你看从附小到附中，然后到大学，到研究生，甚至现在还有这个博士，那么一路过来，这个体系是非常非常严谨，非常完整的。所以你想这10几年甚至20年下来，这个演奏家得多出色呀，是不是？然后如果从这个社会的普及程度来看，你看我们现在学古筝的人是不是越来越多了？以前就前20年认识古筝的人都很少，那么到今天我觉得几乎就没有人不认识古筝了。那么这个它的发展速度是非常非常快的，这个当然也有赖于什么呢，就是我们整个国家的这个综合国力的强盛啊，我们一直在强调这个问题，就是你的国家的这个政治经济很好，那你的文化就很好啊，所以在这个时期我们的古筝文化才能够得到这么大的发展。那么当然还有专门的作曲家给咱们写曲子啊，也就是古筝的这种演奏的风格呢，就更多样化了，而且还出现了专门和这个交响乐队合作的啊，比如我们可以和钢琴合作，可以和这个整个交响乐团去和任何一种乐器进行一种合作，那么这样我们的古筝就可以走出国门了，它可以走向世界了，它可以走向这个更大的音乐厅，然后让全世界的人都能够听到我们的古筝音乐，都能够了解我们的中华民族乐器啊，都能够了解我们中国的音乐，所以这是这个时代发展的最重要的一个特点。那么这样我们古筝就不是只限于我们目前有的这样的一些作品，所以它就变成了，就从刚开始大家看到的简谱的形式，然后变成了五线谱。那么五线谱呢，因为到了一定的程度，也就是说我们走到这个目前发展的这个阶段呢，五线谱你得首先得学会认五线谱，然后跟钢琴合作，因为钢琴啊这些都是看的五线谱，才能够有更多的曲目去弹，然后有更多的这种合作形式，而不是简单的这种我们就是自己能看得明白的这种简谱了啊。这个也所以这时期的作品呢，大部分都放在哪个级别呢？就是最高级演奏级，都放在了演奏级。然后放在演奏级的这些曲子呢有很多很多，就是大家我举几个例子你们看有没有听过啊，比如这种箜篌引，林泉啊，然后包括现在比较流行的像这个行者，大漠行等等，都是新作品啊，都是这个自定弦的作品，你就会发现哎，它除了这个曲调比较特殊，然后曲谱变成五线谱之外，还有一个什么特点呢？就是定弦不是五声音阶了。咱们古筝不是以五声音阶著称吗？一听啊，是非常协和的这种柔美的音色。那么现代筝曲它可能这个定弦都发生了变化，就变成可能哆西拉嗦发瑞哆，就定弦就定成这些音高，所以它就适合演奏那种特殊风格的乐曲，可能演奏级的曲子一首乐曲就是一个调，它
不适用其他调，就不像我们刚开始我们会说 D 调 G 调 A 调 C 调是固定的，可以在这个调式上演奏很多作品。那么那些演奏级的这些乐曲呢，它可能就这首曲子就是这一个调。你看像枫桥夜泊，它就枫桥夜泊的调，它不是 D 调还是 A 调，它有自己的定弦，这个也是这一时期最明显的特点。当然我们学到这个后面演奏级的作品的时候呢，还会重点跟大家讲解怎么来定弦啊，怎么跟钢琴合作，这都是一步一步发展走过来。所以我们学习古筝呢，也就是今天这一课是告诉大家整个这个发展的历程。那么我们学习古筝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呢？也是从最简单的认识古筝啊，了解它的这个发展历程，认识每一个部位的名称，然后认识我们的基本的弹奏技法，然后从小曲子一点一点的往上走，那么顺着这个这条线啊，然后一路从我们教材里的十大技法开始，然后走到一级二级三级，然后一直往上走到九级，然后再往后面演奏级到现在的这种新作品啊，也就是像我们古筝发展的这个历史一样，一路走下来越来越复杂，越来越有难度，越来越新颖啊。那么整个这个弹奏的过程，你也会越来越发现古筝的美啊。那么这样总结下来就是我们古筝发展的这样的几个历程。那么咱们整个这个线上的课程呢，我也会从基本技法开始啊，十大技法我把它分成了两类，一类是基础技法，就包括大小搓、爬音、刮奏啊这种慢速的技法，然后还有另外一种是快速技巧，比如像快四点、点奏、扫摇，然后轮指，以及托劈啊等等，这样的一些快速技巧放在了一个专栏里面，就是基础技法和这个快速技法啊，然后再结合咱们弹奏乐曲的时候运用的肢体、气息等等这样一块这几个。那么把这个阶段学完之后，我们就可以进入考级曲的学习。考级曲呢，我们就会按部就班的按照咱们这套教材，这是第一册，是入门一到三级，然后第二册是四到七级，第三册是八九级两个级别。中央音乐学院的考级呢，最高级就到九级，然后有其他的考级，就比如中国音乐学院它可能有十级，或者民管音协其他地方可能有十级，但是曲目是一样的，就曲目的这个最高难度基本上都是一样的。中央音乐学院九级，然后这个中国音乐学院十级，之上还有一个演奏级别，就是根据这一套体系来。那么我们的课程呢，也会随着这个大家的学习不断的去更新，大家只要跟着我们这一套课程去走，那么我相信你肯定会对这个古筝有一个更加系统的了解，而且也会越来越喜欢我们的古筝，会喜欢我们的民族文化啊，所以也希望咱们的古筝能够发扬光大，代代相传。好，这是我介绍的这几个大概的时期。那么今天呢，大家听完课之后，你要整理一下，然后整理出来一个笔记。那么我们今天的作业就是什么呢？就是你要用文字的形式给我展现一下我们古筝发展的五个历程。那么可以用几个关键词，就是大家不用把我的每一句话都去写下来啊，你可以用几个关键词，就比如第一，起源，古筝的起源是什么时候，然后是几根琴弦、材质等等，代表事件等等，把这些写出来。大概的，我觉得你写一遍呢，肯定会对这个古筝的了解有一个更深一层的认识啊，也就你肯定会通过自己写这一遍就会加深了印象啊。那么这样我们在之后的这个讲解当中，我提到了哪些，你可能一下就反应过来。比如我提到鱼如唱晚，它是哪个派别的代表作品呢？那你就会一下想到，哦，它是属于传统筝曲，是属于哪个筝派，然后我提到了哪几位老师，他的这个创作产生的这个过程，你肯定就会很清晰。但如果听一遍我就听完就不管了，
那么之后的印象会越来越模糊，然后咱们之后再比如再学到一些筝曲的时候，比如学到客家筝曲，我会提到像这个罗九香老师，哎，你会完全不记得这位老前辈的名字，但是如果你稍微整理一下，你就会发现，嗯，老师讲过啊，在什么什么时候啊，然后请他到哪个音乐院校去任教等等，这些你就会很清晰。所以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学习古筝的时候呢，把咱们这些老一辈的，名字，就是老一辈艺术家的名字，能够记下来，然后也能够让我们的下一代记住这些为古筝的发展做出突出贡献的这个代表人物。啊，那么你学起来古筝，也就会有一种什么样的状态呢？是有一种敬畏之心，有一种就是得来不易的这样的一种心态，去珍惜我们的古筝，去珍惜你所弹奏的每一首乐曲，因为这些确实它流传下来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而且要在你手里把它传承下去，我们是不是应该把它弹得美一点，让更多人喜欢呢？对吧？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作业。好，那今天这一节课就上到这儿，一会儿课下大家记得把作业发给我。好的，下课了。